莲市公所创办的爱花莲食物银行，26号上午将一批物资分送给6个社福单位。花莲市长魏嘉贤也到场关心各社福单位的状况，承诺会透过食物银行这样的平台支持弱势社福单位，也特别呼吁有余力的民众、社会团体以及公司行号能够加入社会公益的行列，用爱心守护花莲。爱花莲食物银行今天准备3000公斤的白米，让社福团体领取。市长魏嘉贤与社劳科科长萧子卫到场关心发送的情况。对，因为我们一直都有做统计啦，就是疫情的当下，成长了大概40%的人次，然后包括一些在工作上面比较缺乏的朋友们也会到我们，也是我们陪伴跟辅助的对象啦。所以说这个民生物资跟市公所对我们的关怀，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大的益助。那我们荣福处啊，获得这500斤的白米，我们也会妥善的运用，提供我们花莲比较弱势、年长，还有独居、偏乡的荣民券啊，来让他们充分的运用，啊，让他们都能在后续啊，在物资上啊，能够这个有所帮助。市长表示，疫情期间社福单位在募款以及经营上面面临到很大的困难，在许多行业因为疫情受到冲击，也连带影响到他们劝募的工作。当善心人士都自愿不暇的时候，难有余力再继续支持这些社福团体以及弱势团体。花莲市公所自去年成立爱花莲食物银行之后，就是希望能够有一个平台，结合既有的社福管道，让民间捐赠的物资可以有效的分配到需要的单位上。那主要这些物资也是来自于我们一些中原普渡还有一些好朋友的一个捐赠，那他们也是指定说，如果有个人需要帮助或团体需要帮助的时候，我们都能够来做加以的运用。那也谢谢我们这么多的好朋友相信食物银行，也支持食物银行，那我们会持续的来把物资来做分门别类，让需要的朋友们可以拿到需要的物资，也可以把多余的物资来整理出来，让更多的孩子们或需要帮助的朋友们都能够拿到应该有的一个物资来做相关的协助。那再次要谢谢这么多的好朋友，也谢谢那么多的一个团体，长期以来一直对社会上面需要关心的朋友们在做相关的关怀。那花莲市公所也会持续在做好这一块。市长也特别感谢这段时间捐赠物资给食物银行的公庙、公司行号、社会团体、民意代表以及一般民众，期盼有更多的人在有余力之际可以一起来响应，让爱的力量照亮社会每一个角落。爱花莲食物银行赞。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